想要一台造型利落干净、具有时尚外观的电冰箱吗？这次要介绍这台随时能展现自我风格的汉斯内谷边框雾面玻璃电冰箱，无死角的全区域照明，让食材物品一目了然。负3度 C 微冻结模式，让食材最接近冷冻结状态，不流失营养，让鲜度更持久。自动制冰的功能，只需加水进给水槽，90分钟就能快速制冰。制作好的冰块会自动掉进储冰盒，随时都能享用。除此之外，这个冰水坝设计，压便可随时指引冰水，超级便利。对这台冰箱有兴趣的，可以来我们样品屋看看哦。